局人员出现在彩券行外进行消毒，因为彩券行女老板经传确诊。今天本市的唯一一个个案，阳性个案编号14513。那这个个案是一个西屯区50多岁的女性，她的职业就是彩券行的老板。女老板感染源来自案9997，也就是她的父亲在6月2号确诊。女老板被匡列住院隔离2天后，2度采检都是阴性。6月4号返家隔离。6月9号，她的父亲也就是9997也不幸的往生。16号她解除隔离的那一天是有一点轻微的咳嗽，但之后她是属于自主健康管理，要继续7天。她的3餐是由家人送食材到门口。这名女老板居家隔离期满后，7天自主健康管理期间也都没出门，直到24号隔离期满，她主动联络医院采检，23天后居然阴转阳。但是她的 CT 值是34，是相当的高，所以此案并没有匡列接触者。实际来到彩券行，周遭店家都说知道女老板父亲确诊消息，而且彩券行已经很久没有营业。但没想到女老板隔离23天后，3度采检结果会是阴转阳。财经新闻刘汉伟、孙宇丽台中报道。